这么好的草莓竟然都没人要，那我就不客气啦。有点下雨了，哎，把船停在我家门口干嘛？前几天还很暖和，今天突然又冷了。挺甜的，幸好我提前找到了这个小棚，在这就淋不到了。还剩一点冰糖，今天做点糖葫芦吃吧。这里好像还是有点漏雨。小莫，小新，你在哪儿啊？怎么了？我最近去面试了好多工作都不合适，连五险一金都没有。现在好工作可太难找了，我都要去找你了。你可以上5班同城呀，海量好工作等你挑。美团、饿了么等百万民企都在上面组团招聘，平台实地核验，岗位甄选更放心。204小时直播，骑手、店员、门店销售等有五险一金和加班补贴的好岗位，实时答疑好工作抢先一步。5.7亿人都在用58同城，上岗快，招人更快。这么好，我这就去看看。当然，糖葫芦果然好吃，小布你也尝尝。好吵呀，这里的船实在太多了，我们换个安静点的地方休息吧。希望今年能找个风水宝地常住下去，过上安稳的日子。真舍不得我的别墅，不过能在这过个好年就很不错啦。现在年已经过去了，我们也是时候离开了。正好最近天气很暖和，等雪化完这里就都是草原。房东可能还会回来牧牛，走之前我们得把这里收拾好。就剩一个土豆了，先烤了垫垫肚子吧，等到时候开春了，食物就会变多了。应该熟了吧？这么好剥啊，小布你先吃点，吃饱了才有力气赶路。都准备好了，小布你先去开车，我去把灯关了。真舍不得我的别墅，走吧，小布。终于到家了，今天可以贴对联了。没有胶水，只能煮点面糊啦。用面糊贴的也很结实，而且还环保。嘿，真喜庆呀！今天我们也奢侈一顿，把这些肉都炖上，做个东北铁锅炖，再贴点锅巴。太阳快下山了，正好把我刚做的灯笼也挂上，这样就更有年味啦。晚饭也做好。
难洗啊！怎么办，小布？快过年了，我们也做个春联吧。